气阳朔，没去过的人大概首先想到的是它那山清水秀的自然风光，而一旦踏上这片土地，便会发现它还有另外一个让人流连忘返的理由——美食。阳朔美食历史悠久，种类繁多，在众多的中华菜肴中独具一格。看看这些菜式，不仅看上去款式精美，秀色可餐，吃起来更是唇齿留香，令人回味无穷。近些年来，阳朔美食频频受到关注，甚至引来中央电视台等媒体的报道。今天的阳朔饮食正大放异彩，成为新派中国菜崛起的新云。据说阳朔能产生这么多美食，全归功于流传千年的一门独特技术——酿。酿在汉字的构造方法中属于形声字，即偏旁酉，本意是酒瓶，因此汉字中由酉组成的字大多与酒有关。酿本来的意思是利用发酵的方法制造，酿酒、酿造等词皆取此意。然而当地人说，在阳朔此酿非彼酿，他们的酿是老祖宗传下来的烹饪绝技，有了它，多普通的食材都能摇身一变成为令人惊叹的美味。那阳朔人口中的酿到底是什么呢？它有多神奇？听当地人说的玄乎，我们不禁要见识见识这门手艺了。听说酿的技术最初产自农家，于是我们离开县城前往山水乡间。这是县城附近的鸡窝渡村，这天正赶上农历5月15，在当地习俗中被称作大端午，是家人团聚的日子。村民李凤英一家正忙着制备一桌好菜，迎接即将陆续赶到的亲人。哎，这是做什么呢？苦瓜酿。苦瓜酿，莫非这就是我们在寻找的特殊手艺了吗？就是这样子一点点拿的啊，那个条根这样子刮下来，这样子就油酿进去了。原来把苦瓜挖空，塞入肉馅儿做成的菜就叫苦瓜酿了。荤素结合，鲜香搭配，想想就够吊人胃口的。填满肉馅后，上锅蒸大约半个小时就可以吃了。李阿姨家是客家人，她告诉我们，阳朔的客家人是很多的。相传由西晋末年开始，生活在黄河流域的一部分汉人因战乱而南迁，为了与当地原居的土著居民加以区别，这些外来移民自称自己是客户，客家的名字由此而来。生活在阳朔的客家人祖先就是来自于中原地区，即黄河中下游区域的移民。据说他们出来阳朔的时候，对这里的饮食习惯很不适应。在北方，家家户户逢年过节都有包饺子的习俗，此时身在遥远的他乡，他们想要借着包饺子来表达思乡念祖之情。无奈南方的土壤已长水稻而不长小麦，没有面粉可让他们犯了愁，难道要抛弃祖上的传统吗？这时他们发现南方的蔬菜等食材种类丰富，何不用它们来代替饺子皮儿呢？于是第一道不用面粉做出的饺子就这样诞生了。后来人们把这种将不同食材巧妙地嵌在一起的做法称作酿。时近傍晚，鸡窝渡村炊烟袅袅，李阿姨的家人已悉数到齐，儿孙满堂，好不热闹。这个是外甥，这个孙子，大孙子，这个小孙子。好，我的家庭就是那种人了啊，还有些不回来了啊。晚饭时间，一家人在庭院里围坐一桌，
李阿姨做的苦瓜酿，外皮酥软，肉馅鲜嫩，口感不黏不腻，一家人吃得很香。据说杨朔有无酿不成席的说法，可见酿菜在百姓中有多么受欢迎了。那这酿菜有多少种呢？李阿姨告诉我们，这可数不清了。杨朔人可是什么都敢酿，而且酿什么都好吃，真是如此吗？果然，离开鸡窝渡村不久，我们就在路边碰到了一家正在做豆腐酿的菜馆。把这个豆腐一化开，把这个一雕，雕了一点，把这个肉啊，用香菇啊，香菇猪肉啊，放一点生粉啊，香油盐味精拌好，就把它这样酿起来。据说豆腐酿算得上是酿菜里的先锋了，因为白嫩的豆腐看起来与饺子皮儿最相似，很快就被客家先民当作了新一代的饺子替代品。豆腐酿自此代代相传，经过千百年流传至今。饺子的概念在传承中弱化，豆腐酿外形更加美观，馅料更加多样，做法也由最初单一的白煮发展出油炸、清蒸和黄焖等等。那时的客家先民若是能吃到今天的豆腐酿，兴许也能暂时忘却乡愁吧。豆腐酿还能算是老一辈传下来的东西，而杨朔新兴的酿菜们看上去可就颇有些玩乐的意味了。在旁边的一个农家菜馆，我们看到一种不曾见过的小果子，老板告诉我们它叫做彩椒，也是可以用来酿的。可是这么小的彩椒，连手指伸进去都有困难，怎么酿啊？把里面的籽掏出来，再放着肉进去。这个好精细，这个。对，就这个，就这样啊。老板娘纯熟的手法显示，他们做彩椒酿可不是一次两次了。可这彩椒只有手指肚大小，酿起来肯定不简单。杨朔人为什么偏偏选中它呢？老板说，这是因为杨朔人喜欢吃辣，平日里百姓家家都用尖椒做酿吃，吃多了就想要玩点新鲜的，于是就盯上这模样好看有辣味十足的彩椒了。看着这热气腾腾的彩椒酿，我们不禁惊叹，杨朔人还真是什么都能酿啊。当地人却说，这算什么，见过竹笋酿才能算见识了杨朔人的手艺呢。竹笋也能酿，那我们可真要见识一下。纤细的竹笋要怎么酿？阳朔著名的酿菜还有哪些？漓江啤酒鱼为什么誉满全国，在游客中备受欢迎？请继续收看酿造阳朔。如果说前几道酿菜还是普通人家都能做的，那这个竹笋酿没点高超的手艺可是做不来的了。在一个山间农家菜馆，我们碰巧遇到一位正在做竹笋酿的师傅。定睛一看，做这个竹笋酿用的竟然是笋尖，外形倒是挺好看，问题是笋尖这么细要怎么掏空呢？只见做菜的师傅在竹笋上划开几刀，把竹笋撑起来，这样就可以把馅儿酿进去了。真是民间自有高手在啊。看了这样的做法，我们就发现自己的猜测太不符合杨朔风格了。人家杨朔人图的就是新鲜，玩的就是挑战，自然有高明的应对方法。看来这酿的门道确实不少，说它是魔术也好，花招也罢，
总之，他就是有本事把不相干的食材合成一道美味的菜。且这菜并不只是一加一这么简单，而是两种食材互相衬托，我中有你，你中有我。听说阳朔最著名的酿菜有18种，样样如此，别具一格。这个叫南瓜花酿，是用我们平常吃的南瓜的花朵酿出来的，吃起来风味独特，花香在口，甜蜜在心。这个是柚皮酿，沙田柚是阳朔的特产，柚子肉拿去卖，皮就留下做酿菜了。你别说，这柚皮酿还挺好吃，口感软糯，肉里带有一番柚子的清香。这个是螺丝酿，但是吃螺丝酿呢有一点讲究，它里面酿那个肉啊，你一般你挑你还吃不了，要说的话就是后面啄一下，给里面的那个活动一下，因为它呢那个五花肉那肥肉啊，它有油。用你洗就出来了。酿这门传奇的手艺由北方人发明，却在南方发展，从异乡的美食中汲取灵感，却用本地的食材实现创新。这种敢创造敢搭配的饮食文化已经内化在阳朔人的血液里，影响着他们创造生活的方法和观察世界的角度。上世纪80年代末，随着改革开放大潮的推进，经济得到较快发展，人流物流更加便捷，天南海北的人们一下子涌入阳朔，冲击着这个一向闭塞的小县城，也为它带来了前所未有的热闹和生机。在这个时期，酿的精神不但没有被冲淡，反而接力般的得到延续，阳朔产生了新时代的酿菜漓江啤酒鱼。说起啤酒鱼，游客们一定不陌生，从大街小巷的门面来看，它已经当之无愧地成为阳朔的饮食招牌。凑近看看，橙黄的色泽，浓稠的汤汁，鱼的鲜味透着隐约的啤酒清香，还没动口，胃就已经蠢蠢欲动了。说起来你可能不信，别看啤酒鱼在阳朔这么火，其实它并不是阳朔人发明的，而是几个异乡司机碰巧做出来的。一次，几个司机在阳朔吃饭，点了一锅黄焖鱼，鱼没吃几口，几个人喝得已经有些醉意，觥筹交错间，啤酒瓶倒在鱼锅里。正在大家感叹可惜时，其中一个人竟说，这么好的鱼不能浪费，还是煮了吃吧。谁知就是这一煮，竟煮出了异样的香味儿，阳朔啤酒鱼出现雏形。啤酒和鱼的搭配，虽然说不出哪个是皮儿哪个是馅儿，但这天马行空的创意不正是酿的精髓吗？当地人说，做啤酒鱼要先从材料抓起，鱼的选择决定着这道菜的口感和口味。阳朔的啤酒鱼选用的全是漓江的活鱼，旅行者都赞叹漓江的水美，而在阳朔人眼中，漓江水不但美而且甜。在漓江水里长大的鱼新鲜个儿大，没有土味，肉质鲜嫩，口感清爽，只有真正的漓江鱼才能做出正宗的啤酒鱼味道。啤酒鱼顾名思义，另一个重要原料就是啤酒了。阳朔的啤酒鱼用的全是本地的漓泉啤酒，难道非用这个牌子不可吗？常喝啤酒的人一定知道，不同地方不同品牌的啤酒口感是略有差别的。漓泉啤酒是漓江水酿造而成的，泡沫洁白细腻，酒液清亮透明，口味纯正柔和爽口。
用漓江水酿出的酒搭配漓江水养出的鱼，这不正符合我国饮食文化中原汤化原食的理念吗？啤酒和鱼就这样在锅里碰出了火花。我们疑惑，中国有这么多种调料和食材，并非随便两种放在一起就能做出美味的，为什么碰巧啤酒和鱼就产生了如此美好的味道呢？在放啤酒的时候，啤酒发酵那个麦芽的，但是里面的跟这些蛋白质发生变化，吃起来是非常的鲜美，这个很讲究。原来啤酒和鱼的搭配方法还真能用科学解释了。啤酒鱼的味道固然没得挑，但很多人在第一次吃的时候都提出了同一个问题：啤酒鱼怎么不刮鳞呢？是阳朔的啤酒鱼销量太大，没有时间去鳞，还是阳朔人对鱼的吃法不在行，不专业？在一家卖啤酒鱼的餐厅，老板解答了我们的疑问。我们这边的鲤鱼的鳞它去掉了，那个鳞它都没感觉出来那个香味了，它鱼鳞是很香的。原来啤酒鱼的鱼鳞是可以提升整道菜的鲜味的。阳朔的厨师做出的啤酒鱼，鱼鳞呈诱人的金黄色，香脆可口，略带韧性，浸满啤酒的鲜香，丝毫吃不出鱼腥味。难怪游客对这个新鲜的吃法不但不排斥，还非常喜欢。要说这啤酒鱼真算是美食界的一大创举了，每年来阳朔的游客络绎不绝，谁去了都得尝尝这啤酒鱼。这道菜的口碑也因此传遍天下，不但走红中国，它的名气也走出了国门。鱼加啤酒，这个意料之外、情理之中的搭配，把它称作阳朔的新一代酿菜，真是当之无愧。米粉店变身西餐馆，引来老外捧场。中国菜搭配西方做法，创出新式美味。酿的精神融汇在阳朔每个人的生活中。请继续收看《酿造阳朔》。走在今天的西街上，眼花缭乱的外文招牌，经常让人有置身国外的错觉。从这些招牌来看，说阳朔是个地球村毫不为过。近几年来，阳朔接待的外国游客有增无减，随之出现的异域餐饮也越来越多。在这里你可以吃到正宗的法式牛排或意式披萨，也可以要一杯卡布奇诺，享受私人的午茶时光。大量的西式餐饮在这里遍地开花，阳朔的饮食文化会不会在西餐的浪潮中被淹没呢？在西街附近，我们遇见了一家地道的西餐馆。听当地人说，它是由米粉店发展而来的。清晨的阳朔少了几分热闹，多了一丝安逸。几位外国游客正悠闲地用着早餐，此时生意并不忙，老板叶青却无心休息，他正在等待一位特殊的客人。前几天认识一个朋友，很想要吃披萨，可是我们这边没有。然后他说：“那好吧，他教我。”他说他是澳大利亚的，他说他做非常好的一个披萨。对，然后他告诉我说，我们约好今天来做，然后我把所有的材料都准备好了，就等着他来了。老板叶青是四川人，几年前他来到阳朔开了一家米粉店。那时别说西餐，连做起米粉来他都算是个门外汉。就有一天一个以色列的老外进来，他本身自己买了一小盒酸奶，然后完了他就跟我说，你拿这个去给我做一个饮料。我说怎么做？不会。然后完了他就说，很简单，我教你。叶青就迈进了制作西餐的大门。过了一会儿，叶青等待的外国朋友来了。
当年那个以色列的客人就像今天这位外国朋友一样，手把手的教叶青做起了西餐。小小的店迎来了一批又一批来自五湖四海的朋友，叶青也学会了一道又一道西餐。长此以往，他居然真的摸透了西餐的菜式和做法，索性关掉了米粉店，改成一家咖啡馆。一来方便多学些手艺，二来也可以交些朋友。这是第几次有外国人教你做饭？有。其实我的菜单的菜，现在菜单的菜80%都是客人教的，所以这个要做几十次以上的，对吧？对。现在，叶青不但掌握了很多正宗西餐的做法，还自己发明了一些新菜。他拿出店里的菜单给我们看，哎，这不就是普通的西餐吗？再仔细一看，这菜名怎么都没听说过呀。叶青说，这就是他的新发现，用西餐的做法来烹饪本地的食材。把那个肉剁碎，然后再把它塞到那个莲藕的孔里面。哎，这个做法有些眼熟，这不正是模仿阳朔传统的酿菜吗？之后呢，再裹那个鸡蛋清，然后再用那个面包屑。这可把我们弄糊涂了，酿菜哪里有这样的做法呀？原来这就是叶青发明的中西合璧的莲藕酿，炸酥之后其外皮又香又脆，更难得的是它还完好的保存了酿的风味。那这个又是什么呢？这个是一个香菇，这是芝士。芝士和香菇，这两种八竿子打不着的食物，怎么会凑在一起呢？这个酿是在阳朔非常出名的，然后呢，我又把它做成了一个西式的香菇酿，就加芝士，就是一个中西结合这样子。原来这个香菇酿是烤出来的，这道既像中国酿菜，又像西方甜点的美食，叶青将它取名为芝士香菇酿。接着，叶青做起了下一道菜，马蹄沙拉。这马蹄在本地来说非常多的，就是这边的马蹄都特别甜，其实是很简单的。然后老外比较喜欢生吃生菜呀、番茄呀，还有很黄瓜呀、洋葱啊，他们都喜欢生吃。所以呢，于是我又想到了这个，把这个马蹄来做成一个生的一个沙拉这样子。马蹄在中国北方也称荸荠，可蒸可煮，在南方主要是当作水果生食。谁想过它竟能做菜呢？沙拉是西餐里典型的开胃菜，阳朔的马蹄个大皮薄，清脆无渣，用它做的沙拉爽脆可口，很有嚼头。原来中国的食材还有这样的做法，今天我们可算开了眼界。这些菜既不是中餐，也不算西餐，他们是结合了中西饮食文化的阳朔新酿菜。穿别人的鞋，走自己的路，也许这就是阳朔饮食未来的发展。近千年前，北方的移民带来了酿菜，也为阳朔注入了新的生机。今天，天南海北的人们汇聚在此，带着各种文化踏上了这片土地。外来文化的冲击碰撞，并没有掩埋阳朔本土文化的光辉，
相伴，碰撞促进融合，融合激发创意。阳朔为这种文化的激荡提供了理想的土壤。今天的阳朔创意无处不在，就连最传统的饮食中也处处不乏创新之举。正如我们所见到的，各种文化在阳朔产生出新的火花，酿的精神将在这片土地上不断延续。阳朔美丽山水间，外国游客穿梭如织，一处处古朴别致的建筑，这些都是什么地方？他们为何欣然前往？敬请收看《走遍中国阳朔系列之寻找杨旮旯》。